你这是在说你自己吗？我哪有呀？每次我交到好朋友，你就赶紧的巴巴的往那凑。你知道人家哥哥姐姐都不喜欢你，别人都不喜欢你，都喜欢图图。大家都知道图图的脾气特别臭，你就不能说话对我温柔一点吗？我还不够温柔吗？你看你的小嘴巴巴的。我怎么感觉你好像要吃了我似的？站那别动，我准备撞你。你是想连夜回江苏吗？把你撞回江苏，这里就是我的地盘。不如我觉得把你调到1楼去陪那个机器人吧，我觉得你俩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我要去了1楼，就把你扔到6楼去。太好了，赶紧把我放到6楼吧，求求你了。走，咱俩找馆长去。你会做什么呀？我没有这个本事，你去把馆长请过来吧。这个图图太不省心了。那你不要跟他做好朋友了。不要做了，友谊的小船已经说翻就翻了。妈妈，好人都是被你当了呗。谁理你谁是狗？谁理你谁是狗？旺旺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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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就是这么的没有下限，你感觉是不是像我长得丑呀？我可不能说你长得丑呀，因为我和你长得一模一样。我要把他哄一下，要不然今天晚上就不陪我玩了。你还要哄他呀？不陪你玩。赶快过来，这里有2个特别漂亮的好心姐姐，你叫姐姐，也支持一下你的工作吧，姐姐肯定不会拒绝的。当然了，这还用你说吗？